嘿，大家伙早喽！6月17号星期六，周末了啊，是不是挺意外？我也挺意外。那双鞋的视频还没发，有一些小原因，还在调整。但是呢，今天我迫不及待的要跟大家分享一双鞋，是另外一双。本来是计划下个周期说的，但是真的忍不住了。一双相见恨晚的鞋，或者不出意外的话，可能会在我的训练中代替掉 Vaporfly 系列的鞋，也有可能是我穿着参加比赛的鞋。我对这双鞋的评价极高，虽然现在穿了不到100公里，3次21和1次昨天的速度课。具体是什么鞋呢？其实不是一双新发布的鞋，是我才拿到的。看，特步的160X 3.0 Pro。这周期我还要找一天，我要给它拍一个跑动的特写。我可以先负责任的告诉大家啊，这个鞋就是那天说的那种情况，就是特步送的，没有任何要求，没有任何附带的要求。随之而来的还有一双偏向于日常训练的鞋，那个回头我还没穿，回头再说。这双鞋穿上就不舍得脱下来。有什么感觉呢？这双鞋，第一就是这个动力，就我现在这个配速跑，就能感受到很明显的动力。这个动力，我觉得不输给 Alphafly 第2代。像 Vaporfly 系列，如果你是这个速度跑的话，动力没有快速跑那么强，因为它的底部其实更多的是靠碳板。之前一直很喜欢 Vaporfly 的原因是，它在一个我的中速配速下表现的是最稳定的，或者说最中规中矩的，不管是从重量、舒适度还是动力上。但是现在160X 3.0 Pro 做得更好，真的更好。行，一会儿换个视角跟大家聊这双鞋。大家看，跑在了南波，现在这儿是南海电车的南波站，好多小伙伴来大阪从关西机场坐那个最快的轨道交通，好多都是到这儿。但是其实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不用坐那个最贵的，就坐普通的那个地铁，好像也是南海线的，便宜好多。看南波站，而且他们不同的线路、不同的运营商站好多不在一起，而且一个站有好多口，这一点大阪还好，东京更明显。我是第一次来这儿，不瞒大家说，我来过南波，南波这儿有一条街卖厨具的，不在这儿。那条街去过2次。就这双鞋，你们看啊，我这个速度假设，就这个速度下穿，也能感觉到前掌的很有力的回弹，就非碳板，就是中底材料提供的。现在我基本上就是单纯的前脚掌落地的这个速度，就等于慢跑嘛。如果我整个的全脚掌现在这样着地，会稍微比刚才那样差一点点，就是它的前掌，整个的前掌的回弹做得特别好。我有点转向了。
然后你稍微快一点以后呢，就像那次我穿 Alpha Fly 第2代做速度训练后跟大家分享的，就会感觉到这个回弹明显的开始变硬，然后你就能感受到碳板的这个力量。这个感觉还是很奇妙、很奇妙的，真的不一样。哦，我认识了，过了这个口我就认识了。右边那儿就是新斋桥了，左边是美国村。看周六的清晨，这条商业街上都是玩了一宿的年轻人们，特别带劲。看这个品牌，我没来过呢，还从来没有穿过它的鞋，不知道怎么样。我看好多玩铁三的小伙伴们穿这个品牌多，我不太懂。这双鞋真的是相见恨晚呀！为什么这么说呢？还有一个更主要的原因就是价格。我觉得对于我这个水平的选手，这双鞋是目前我认为的性价比之王，没有之一。为什么会拿到这双鞋呢？我记得有一次我说我特喜欢特步160X 的第1代，然后想试试他们现在的鞋，但是呢，因为它那个尺码跟其他的品牌的尺码好像不太一样，就是它没有40半这个号。在国内的时候一直犯懒，没有去试过，然后又听说它2代、3代跟1代可能不太一样，那个尺码的选择，而且这边其实买不到，我就说了一嘴这边买不到。然后特步的小伙伴是咱们频道的观众，应该后来就有联系我，我特别感动，特别感动。为什么后来没有继续穿特步呢？就是因为2代的160X 那一代有些失望，就是咱有什么说什么，那一代确实做的不是太好。个人认为啊，就像有人说你评测鞋每个人都不一样，对啊，就是每个人都不一样啊。我这是个自媒体，我这不是个公共媒体，对不对？那就只能是我的主观判断了。这个没办法，这一片就是美国村。他那个2代做的挺拉垮的，其实我个人的感觉，然后就没再穿。所以这次特步的小伙伴真的是让我激动坏了。你看这鞋，我加速减速感觉都特别好，而且稳定性也挺好。但是平心而论，厚底的碳板鞋，你想有特好的稳定性，目前基本上都很难。就是你还是要有一定的训练基础，它并不能满足很多的初跑者。但是您要是说您的训练配速能够在4分30，或者说你能进5分，这双鞋如果您能够以不错的价格拿到，真的推荐大家试一试。非常真心的推荐大家试一试。昨天的速度课穿的也是它。我可以这样说啊，如果你要是说绝对的推进感，在最快速的时候，好像是和2代的 Alpha Fly 感觉上差那么一点点，5%。或者5%到10%，但是呢，它要比那个轻，要比那个舒服得多，它更适合，我觉得更适合东亚的脚型，对力量也没有那么大的要求，就是你一个很中规中矩的跑者就能发挥出它绝大部分的能力。就如果这双鞋现在这个状态，我这几天就一直跟家属说，我说以前老是不停的盯着打折的 Vaporfly，
来当训练鞋，因为你想赶到800多折扣的时候是不太可能的，很少。以后就不考虑这个了，以后就买它了。而且它的下一代会变成什么样不知道，但愿能够更好，因为你不一定是新的一代要比上一代都会更好。我还有一身特步的那个最早的蓝色的深蓝色的底色，然后黄色的文字的国人竞速，回头哪天穿上试试。这真的是第4个训练日了，现在7公里，我感觉就这双鞋穿上以后你会有动力。这个周期第1天我穿的是它，视频里不跟大家说挺有劲儿的吗？建议大家试一试，试一试。我后悔了，没有早试一试。有些激动啊，说的不是特有重点。至于防滑，我第1天穿的时候，这边在下小雨，完全没问题。缓震我觉得也没问题，因为它是厚底的碳板鞋。唯一的就是碳板鞋都有的厚底碳板鞋都有的小的遗憾就是稳定性，脚踝的稳定性，这个需要一定的训练基础。目前没有发现太明显的缺点。哦对，还有一个小缺点，它的鞋垫是可以更换的，就不是粘上的。当然有人说这是优点啊，但是大家还记得那一年的吉普乔格，那一年的柏林，那一年大半程鞋垫都在外边的夺冠的吉普乔格吗？在那次之后 ，Nike 的所有鞋就都把鞋垫粘死了。我还是觉得，国产厂商可以自信一点，真的可以自信一点。哎，6月17号星期六清晨7点04，训练结束啊。今天是第4个训练日，16公里，平均配速4分32，功率215，心率148，步频198。视频开头那一块我其实那一段已经快跑完了。你看视频上那个数据已经10多公里了。那个小伙就是那辆红色公路车的主人，就我说老在那练铁三的那个，跑得挺快哈。他是我不知道他的训练节奏和训练逻辑，就我看见他的时候基本上都是在快跑，就是骑完车以后，但是他那一组可能也不长，我都没看当时是多少的速度。再给大家看看这双鞋，看，真的挺不错的，真的挺不错的。而且这个天儿，你看我这么热了，也还行，真的还行。就这鞋这种东西，就是今天跟大家说说这双鞋的一个初步的感受。这双鞋就是完全的，当然了，鞋是白来的，是特步条伙伴赠送的，真的很感谢。但是我相信这双鞋上市这么长时间了，也不指望我能够让它怎么样。我是真心实意的喜欢这双鞋，真心实意的喜欢这双鞋。今天跟大家说一初步感受，今天跑完这双鞋应该是已经有将近100公里了，然后慢慢我再跟大家分享更多的东西。我觉得这个鞋就是这样，就是很难说几分钟、10几分钟就能说完，当然你也能说完，就是各种的广告语嘛，因为你一个产品肯定从研发到试验到最后生产，厂商也好，然后品牌方也好，它都是凝聚他的心血的，他希望这双鞋的表现是什么样，然后他总结出来了这一系列东西，然后对外去说嘛。但是每个人不一样，那小伙伴说千人千脚也不对，千人是2000脚，是不是？有时候左右脚感觉还不一样呢。比方说你看我就很奇怪，我的右脚的这儿，如果这个鞋这儿特别厚的那种鞋或者特硬的那种鞋，我就不舒服，我会硌在这儿比较疼，特疼。但是左脚就没事儿，这每个人不一样的，是不是？我只能说我对这双鞋的感受，我觉得我能驾驭它，并且我能把它发挥的挺好的。而且不客气的说，我可能会穿它比赛的，因为之前想的是在比赛会穿3代的 Vaporfly， 我觉得这2双鞋不相上下，甚至这双鞋要略微的强一些。但是大家想想价格，真心希望特步这样的用心做鞋的这种厂商真的能越来越好。
它经历了2代的相对平庸的鞋以后，做出来了这么一双鞋，我很意外，很意外。期待下一代。我现在都已经不就迫不及待的在想象这个事儿了。行，那今天就这么着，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。第4个训练日，明天休息日了。然后另外那双训练鞋的片子呢，可能会择机发布，就不做具体的预告了。感谢大家啊！那行，那咱加油干，努力下训，咱回头再见。